見到有咁多韓國嘅 fans 就知道有大事發生啦！第42屆百想藝術大賞即將喺呢度舉行啊！咁大型嘅頒獎典禮，梗係吸引到大批兩岸三地同埋其他亞洲地區嘅傳媒嚟到爭住採訪，而我哋有線娛樂新聞台嘅攝製隊更加係唯一一隊被邀請入到場內直擊整個頒獎過程嘅香港電子傳媒。我在这个记者的采访区已经被重重的人群包围住，但想告诉大家，这里着了九成人不是记者，而是 fans 来的。要开始，相当犀利啦！他们绝对不是本地的 fans， 虽然这个颁奖典礼是吸引到本地 fans 来支持，但这些其实是日本 fans， 他们总共有223人组成一团飞到来这里看这个颁奖典礼，是支持李炳宪的。要不要开始？撒拉希哦，撒拉希哦，我爱你啊，李炳宪。未睇场内嘅精彩盛况之前，首先睇下一众影星进入会场之前走过呢条星光大道红地毯嘅风姿先。首先搭上红地毯嘅有电视剧《我系金三新》嘅男主角袁彬，超级有型有款嘅李炳宪。哇！呢个超大排场搞到好似皇帝出巡咁，佢就系电影候选女主角之一嘅严正花。花姐一身白色低胸裙，真系嚟个终极性感啊！超强人气新人王李准基，好少可会着得咁性感，亦系电视剧《My Girl》嘅女主角李多海。电视剧《宫》嘅男主角朱智芬。而韓國記者的問題亦都喺戲入邊扮演女人的妖媚演出，人氣急劇上升，受歡迎的程度可以話是爆曬燈啊！比起其他影壇試壇的一哥一姐，有過之而無不及。何解場館入面的廁所門外都咁多記者嘅？無他嘅，因為呢個就係明星藝人們去廁所的必經之路啊！我諗所有傳媒朋友咧，連呢啲小小動態都想捕捉啊！咁大型嘅盛事，大家就梗系想同艺人倾下偈，听下佢哋嘅得奖感受，再唔系落败感受都好啊！所以现场嘅传媒连少少机会都唔放过，把守住通往神。